Hello， 做不做啊？啊，做饭。啊，去你家吃顿饭，可以吧？300块钱做一顿饭。我不会做，我不会做。不做啊？你哪里给我买的？姐姐，你长这么漂亮，做吧，去你家吃顿饭呢，300块钱工钱。啊？不做？真假的？那我走了，拜拜。家里有没有做饭呢？没有啊。啊？去你家里吃顿饭。我2个老家哪里饭到你吃了？可以啊，我多加2、3块是吧？啊？300块钱工钱。300块钱，你1000块钱工钱啊？我去1000块钱，那你这样子，你拿1000块钱，我给你做一顿，我就给你吃了，可以吗？哎呀 ，Hello， 啊 ，Excuse me，Excuse me， 我是从国外留学回来的。哦，你到这来做些点。我到这里就是吃顿饭，我去你家吃顿饭，做不做？啊？做啊？不做啊？300块钱工钱呢？哦，去你家吃顿饭300块钱。 300块钱到个做些点。就去你家吃顿饭。到我哥家吃顿饭是吧？啊，可以可以。可以吧200块钱再买去了。真的？这个菜怎么卖啊？这个卖啊？啊，算到2块5了。算我2块5啊，2块钱2块5一斤是吧？你家里有没有土鸡啊？有啊。有啊，能不能搞只土鸡吃一只？你要吃多点。啊？2块5这个菜是吧？你确定呢？我去你家里吃饭，你别逗我玩呢。啊？哦，我买不到现在就去，你给我买个现在。买菜就去是吧？家里还有其他菜不？没有什么菜。没有什么菜呀？别多搞几个菜，我3个人呢。3个人我就是多炒3分酱在了，然后就来了。哦，我买点肉了，买点肉去了。哦，你带牛去啊？菜我来买，好吧，可以吧？你要吃什么菜？啊？我儿子啊，我你吃什么菜我就吃什么。啊，这样你家里几个人吃啊？我家里6个人吃饭。6个人吃饭呢？那我叫3个人、4个人，不10个人吃饭？10个人你多买高价菜去了。哦，那我就多买点菜去是吧？可以吧？你确定呢？觉得在。你老伴不会打我吧？会不会打我？哪个打呢？你老伴呐？我老伴当然做起来，你又不是饭钱，又不是养老，又不骗你个钱。那些面子做米粉，你敢8块钱米粉，2年多大了？我长得这样像坏人吧？啊，我长得像坏人吧？啊，我长得像坏人吧？挖不到个啊，说不到。好人中好样，长个亚有饭个。那意思我就是坏人喽？啊，又长个那个中小报个，还是好人。可以，你这样子，你算一下这个多少钱？我听见好了，你要不啦？你说我今天不是我要不要哦，是你能不能让我去你家吃饭哦？去我就给你买了哦，你不让我去我就。不去我就不能。我肯定去啊，是不是包去的？我看到我老子是这个包子。啊 ？Hello。来，啊？点不啦？真是吧？去啊！去买。啊，去，好，来，称。要给钱的。肯定给钱的，哎，我长得不像有钱人呐。我跟你说啊，我穿西装打领带，我说实话啊，7个公司8个厂，还有9个在香港，知道吧？来称啊，称完就走啊，可以吧？等一下要吃什么菜，你跟我讲，我去多买点菜，可以吧？可以吧？可以，你先把这个打包，我看一下你吃什么菜。这个了，什么胶嘞？肯定是真的啊，包真的。你看我钱都带来了，你看是不是？看到没有？是吧？是不是白花花的票？白花花票。红。那菜吧，我怎么来的？走路来的？走那个了。啊，走来的，我等下我带你去了。好。啊，我骑自行车来的。这几斤哦？你不能烧我猴子嘞！猴子啊，那个羊肉出来了，1斤2斤啊，1斤2斤。那2斤4两了，不2斤3两斤的。然后4两就2家的哈，赚钱哈。哎，这几斤啊？哪里？怎么看呢？我看得懂的嘞。你看得懂啊？你慢慢看得懂就看懂。我这有2斤3两半，算了2斤4两哈。2斤3两半不是2斤3两吗？5块7块。7块。啊，7块。这里成家多少钱啊？
称一下。我等我老娘打个后台，那不要叫哎。这有多少斤呢？1斤半子，有吧？8两。哦，8两。亲自是。啊，8两。啊，好实在呀！啊，8两加这个多少钱？确定不啦？啊？确定没？走嘛，交币哦。走是吧？哎，走不走？走嘛，走是吧？再见嘛，走嘛。你说句，你少钱来哟，少不钱再走，不要动个这我。你等我妈买菜，你这我那你要动我大的。我也同你打。哎呦，我不买我还同你打呀！不懂我装的心呢。哎呦，啊，可以，走，你别打我了，我胆大小的，你打我，我就赖在这里，我就去你家吃你的，住你的。啊，32块5是吧？是吧？32块5。对的啊，你用这么时尚，你比我手机用的还好哎。啊，会响吗？完了。啊？完了。会不响？是不是？有没有？到了是吧？走吧。走了，我去买点别的菜。走，喜欢吃什么啊？老弟买单，好吧，可以吧？你吃什么买什么了？你吃什么买什么？我不知道吃什么，我怕我买了你不会做呀。我等下买2只鲍鱼。清楚了。刚刚也是，我去你家吃饭，你还要让我做呀？你是真的是搞笑的啊！是不是我来者是客呀？是不是？啊，我付出一点的。不一弄了。对呀，所以说问你会做什么菜啊？就去买什么。主要是你帮我还价，他们会杀我儿子，是吧？我不。哎呀。哦，这样子是吧？Hello。excuse me， 我是从东土大唐起军过来的。你卖藕是吧？几个藕啊？有啊。啊，有多少莲藕啊？有多少莲藕啊？你吃藕不啦？要不要照顾他生意啊？啊，吃不吃藕？会不会做？要不我买个那个排骨炖藕汤，会吧？啊，可以吧？可以确定的。啊，走，你等我一下啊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是吧？怎么卖？2块咯。2块。哎，2块就2块，纸巾自己带，是吧？来，帮我搞个1盘子了。你不能拿烂的给我哎。不行啦，你送那个小。啊？不行啦。你看你都拿了个这么小的这个。小不啦？这个麦香宝矿呐。啊？啊，好看一点的。啊，这个可以，会少称吧？都行，我让人家收对起看。哦。容器是不啦？容器，这是2斤。哎，容器那个了。这哪里写了2斤了？这是了，这里去了，这容器老广了，是不啦？2斤多少钱？4块钱。啊，我少你。我没少。啊？没有少啊？哎，还好我带了现金。算了，不要找了啊！感谢。啊，走了啊！啊，我走了。啊，豪哥多大斤？我亮不亮？豪哥多大斤呢？亮不亮？帅不帅？啊，帅是吧？西晒的帅啊！闭着眼睛说瞎话。耶，老人呢？买什么菜哦？人家不够吃了，人又有点多，好不好？买了这藕哎，我再买点啊，去买点肉了，买点排骨。啊？你跟我去管家家里，是吧？懂了。我们买菜去啊！啊？买菜去了，我们。再去喽。袋子放这里啊。不下，放不下。这个放不下嘛，放这里嘛。走了，买点菜啊。买。去买菜，送家去拿去。你不跟我急，我哪知道你会做什么菜的？看我买了，你不会做怎么办呢？啊？不会做。那你骗我，搞半天。我不是说买菜去你家吃饭的，说。那不要这我没骗我，那你随便哪天你都没吃饭，那没吃我。我就是想要吃乡下的农村饭哦，是不是？说了半天。啊？怎么搞？你会做什么菜，我就买什么菜。怎么会？什么菜都会啊？那你忽悠我啊？我没忽悠你的，我没有忽悠你的。啊？
我要去你家里吃饭的，我说了300块钱工钱，我去你家里吃饭，好不好？你就给我做一顿。300块钱300块钱白点的什么？我就是要去你家吃饭嘛。那你把服务员我都把你菜摆了，干你不带我去啊？你不带我去啊？完了，你不地道，你这样子搞你不地道啊！啊！哦，你把我服务员都摆在你不带我去啊？我等会我赖着你家里，我赖着你家里，可以吧？那家里在啊？在那边在，因为你买点菜去哦，别买点菜去啊，要不我买点水果去啊？那得，可以吧？那得。你带不带我去哦？不带啊？不带。那你服务我。我就服了你。完了，我被他骗了。我说了，我是说真的，我去你家里吃顿饭哦。我不去，我一个老人家弄个饭，弄我的饭，我到现在去做，弄得我的饭，我就到处现在老大。完了，他忽悠我，到时候我们只能寻一家了，知道吧？我问大哥家里有饭吃不？哎呀，不实在。你这个鱼怎么卖啊，大哥？家里有没有饭吃啊？家里饭有吃的。菜就我来买嘛菜，好吧？我去你家里吃顿饭，可以吧？远没有关系，我开着车来的，可以吧？我跟你说，我不是白嫖的了，我吃你饭我300块钱工钱的啊，真的。饭就不好吃了啊，不好吃，你做什么我就吃什么嘛。家里几个人吃饭了？啊，3个是吧？加我3个，不介意吧？啊，我给你把这2条鱼给我烧着吃了。我就给你带鱼。可以啊，多少钱？不谈钱啊？不谈钱呐？要谈钱我看是钓。哦，你自己钓的？可以啊，你还要买点什么肉吧？我就买点肉来了。那我就吃2条鱼了。啊，可以哦，你出2条鱼，我出菜是吧？哦，那走啊。走啊！我买点肉啊，你等我一下啊！哎呀，还是我大哥好，大哥握个手，大哥。哦，那个人都忽悠我，真的是，哎，被他气死了，搞半天，帮我那个这排骨怎么卖啊？这是排骨吧？帮我搞一些这排骨啊！买点水果，给我把这个香蕉带着，啊，给我称几个苹果，搞几个梨吃，好吧？能不能打个骨折啊？可以是吧？我的天哪，老板娘，你大金项链的小手表哎啊！你看一下，1天3顿的小烧烤哎啊，不得了啊！可以啊，你算好多少钱我来买啊？我不要，那人别人不要的我也不要，搞这一半啊！对啊，走遍人间烟火的。我全网2000万粉丝了哦，那我关注啊，必须的，包的啊。啊，你给我搞2个小星星呐，你不能的，你要给我刷个嘉年华的。46是吧？你还知道嘉年华呀？嘉年华，嘉年华，这样的是吧？嗯，可以，好，我走了啊。走吧，要吃豆皮吗？豆皮一下。走了，大哥呢？往哪边走啊？来，烟总抽吧。啊，来一根啊！好坏呀！刚才那个人他骗我，忽悠我买他菜，他不带我去他家里吃饭，怎么回事？是啊，我也是这样讲哦，是吧？又不能省块肉。我长得像骗子吧？不像啊！可是我真的是骗子。骗子没关系，关键我有钱是吧？把你人骗走，骗到缅甸去可以吧？我老头子是骗子。
流水生财啊，富贵平安呢。别搞错了，不太行。有，啊，对对对。听见？你吃了？啊，你吃了？你这人不吃，我们俩好意思。那是叫什么针啊？针？独家酒。独家酒啊！啊，独家酒，就好像前面就是幽兰的，是吧？我属于幽兰。啊，你这也属于幽兰是吧？好安静是，好安静的。大伯也是性情重的啊。你有没有最幸福的事情啊？分享一下。幸福就是吃了饭做饭。好简单的这句话。要不我教你拍抖音了。年轻的时候没出去做生意啊？做生意跑了我。原来做什么生意？做生意，都是回本的生意。啊？做什么？反正都是在贴本是吧？做了就烂掉了，卖不出去啊，这个。这一张赚钱。这一张钱。是赚钱的。哎呀，其实这个好正常，这个做生意也要坚持。没选几行。对，有句话就是男怕入错行，女怕嫁错郎。有的养你一个，都养下去。你为什么会相信我？你不怕我是坏人呢？我不怕。主要是没有钱给你编的哦。是啊。又没人才。什么都没有。是那个鱼竿多少钱呢？钓到了大鱼。那个拼多多买的也便宜。你还会用拼多多啊？抖音也会用。抖音也看也看抖音，看什么？看钓鱼。反正他是有什么就看什么。你想得好开呀！不开也不用开，不开也可以开。那你到这个年纪有没有什么感触的？有没有感触感想的？因为我还没活到你这个年纪嘛，是吧？农村人没有什么是吧？我也是农村的，主要是我们就是吃饭，睡觉，打牌，搞个菜园，这就是最大的乐趣。你没有想对年轻人说点什么？那有什么说的？我也不知道说什么。那你会觉得孤单吧？也不，我们都是土生土长，人多都是朋友多乡下朋友多，好玩。没事打牌，要不就看打牌，要不就打牌。反正就是这样。要不做河边搞菜园，没有什么放心。那我们差不多走了。我洗一下碗，好吧？我们拍个照好吧，留个纪念。来给生活毕业。你自己拿好了啊！钱放在那里，别。